下面给大家讲一下如何拆1390、1430 A3 打印机的喷头。那么在拆喷头之前呢，我们要准备3个工具。第一个小螺丝刀，平口的1字口的小螺丝刀一个呢就是镊子，这种前面有个弯的这种镊子啊，然后再准备一个10字口的小口的螺丝刀，3个工具。拔掉电源，这个喷头的末车就处于解锁状态，可以来回移动啊。首先第一步，我们拆这个就是头缆线的保护罩啊，这里有一个小卡子，一撬，分开，这里一个小卡子，一撬，往上一拨，这个就拆下来。拆掉保护罩以后，我们再来拆这个芯片触点的这个电路板。这个电路板呢，它是把喷头压在下面的，这个不拆下来，喷头是无法拆下来的。那么这个电路板呢，它是卡扣式的，它插下去呢，在这个电路板后面有一个倒扣，是扣在这个末车反面的，所以我们要用一个镊子把它扒开，然后从喷头的这一面伸进去，卡扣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这样一拨，能看到这个卡扣在动，然后你往上面把它一抬，看到没有？它松了，这一头翘起来了。看到没有？好，然后再用同样的办法，把这个镊子放到这一边，再从正面看，这个芯片的这个触点，这个电路板整个就可以取下来。取下来以后，这里可以拔掉。用10字口的这个螺丝刀，在这个喷头里面啊，有3颗螺钉，1颗、2颗、3颗。这3颗螺钉拆了以后呢，这个喷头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以后，这里拔掉。那么再上回去，所以头缆线它是这样的，有一边是银色有触点的，另一边是蓝色的不导电的，那么插的时候，在这个喷头里面有一边是有触点的，那么有银色这边的对着触点插上去，插的时候一定要小心，不要用蛮力啊，不然它的那个触点容易插翻，插坏了它就，如果一旦插坏，有可能会导致喷头烧掉。这一个银色的这一面对这个有触点的，这样一插。然后把它放下去，然后将这3个螺钉放上去。上这个螺钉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，不要一下把这个螺钉呢，某一个螺钉一下把它拧很紧。
先上上去，不拧紧啊，3个全部都上去。放好以后，再分别的把每一个拧紧，免得它上了之后，喷头是个歪的或者翘的。喷头上好以后，上这个接触板，芯片的接触板，银色的对这个，这样它。然后从这个槽子里面滑下去，到这里一按，它就自动卡上去了。把这个头缆线的保护罩装上去，这个也放到里面去。就是这里有一个点要出来，这里2个钩子要勾住，就可以了，喷头就换好。